始做好像有点难。今天老师教你们一步到位，咱就是转化思维。我们把这一个八分之一，我们先把它转化为小数，等于多少？0.125。接下来，我们再把这个0.125，我们给它拆成三个小数相加，等于多少？0.1+0.02+0.005。紧接着，我们再把这三个小数化为个数。对，那么这就是1/10加1/2，再加1/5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因为这里分子都是一，因此我们把它化简，1/10加1/50，再加2/1，所以 A 等于多少了？